我去有点事儿，你们先把羊放到滩里去。好，过一会儿我就来找你们。 我们集体的命根子，要好好护养，不能丢开羊群，一定要跟上，一定要跟上。玉荣，你的靴子呢？不是在脚上吗？这哪里是靴子？这是大冰坨子。 放心，羊都在，妹妹也在。